我觉得我真的不能错过这一集耶。这一次主要要跟客户爸爸分享2个创作者工具哦，赞呢，分别是创作者人才库和 Meta 声音资料库。创作者人才库是为了让品牌跟创作者之间就是合作更顺利吗？没错啦，品牌啊，其实可以透过这个创作者人才库啊，去创建所谓的专案内容哦。就是你想要跟创作者有什么样子的合作，你可以先写在上面这样子。那这样子呢，你就可以让对你有兴趣的创作者啊，可以看见，甚至是跟你说，我有合作的意愿。你刚刚还有说到一个什么 Meta 声音资料库。你现在只要到 Meta 的创作者工作坊啊，有一个声音资料库，它里面有大概1万首的音乐都可以免费的使用，可以拿来做那个 Reels，它可以投广。声音资料库里面的音乐基本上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